卧龙保护区这次红外相机拍到的是一只非常罕见的大熊猫白化个体。白化现象在脊椎动物中是比较常见的一种现象，它通常是由于动物体内的基因突变，导致动物体内没有办法正常合成黑色素，所以呢，在动物体表原来为黑色或者深色的区域就变成了白色或者是其他的浅色。这次卧龙保护区的记录是在野生大熊猫中首次实证性的记录到了野生白化个体的存在。这个发现对于我们研究大熊猫的这种色型的组成，以及然后它的色型的遗传机制和这种野外的色型的分布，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